凝集素对大多数人来说可能比较陌生，实际上它对人体的危害很大。很多凝集素具有免疫毒性、神经毒性和细胞毒性，可导致身体炎症、肠漏综合征、关节炎和其他多种健康问题。研究已经证实，慢性炎症是几乎所有疾病的根本原因。不健康的饮食是引起炎症的主要因素，比如饮食中含有大量的糖分、精致碳水化合物、反式脂肪酸和化学添加剂等。然而，存在于很多健康食物中的凝集素也会导致身体发炎，甚至引起肥胖。什么是凝集素？简单来说，凝集素是一种毒性蛋白，它不仅会引起炎症，还和骨蛋白一样会影响消化功能，且不利于控制体重。多数植物中都含有大量的凝集素，与我们饮食相关的植物包括谷物、豆类、某些水果和蔬菜。植物没有牙齿和爪子，不能像动物那样保护自己，所以它们利用体内的凝集素作为防御捕食者的武器。你也可以把它想象成植物的内置保镖。当植物受到危害时，凝集素就会发挥作用，并像毒蛇分泌毒液那样攻击入侵者。凝集素是大蛋白质，它们非常粘稠。当人们食用了含有凝集素的植物后，凝集素与碳水化合物，特别是多糖结合，并附着在细胞表面，通过产生毒性或炎症反应来破坏细胞之间的信息传递。另一方面，凝集素会阻碍人体吸收维生素等营养素，引起消化不良，并且它还会促进脂肪细胞存储糖分，因此可导致体重增加。最有害的凝集素是小麦和其他种子中的小麦胚芽凝集素，它主要干扰人体中的重要激素胰岛素。胰岛素的作用之一是将血液中的糖输送给细胞，以便为身体提供能量。而小麦胚芽凝集素会模仿胰岛素，与细胞上的胰岛素受体位点结合，从而阻断胰岛素的作用。这将导致能量的利用率降低，你会感觉很疲倦。同时，更多的糖被泵入脂肪细胞，刺激体重增加和胰岛素抵抗。胰岛素抵抗是糖尿病的前兆。回想一下，每次吃饱饭后，特别是吃了面包、包子等含大量碳水化合物的食物之后，你是不是感觉很困倦？这是因为小麦粉中的凝集素在你身体中发挥作用了。凝集素的另一个危害是导致肠漏综合征。我们的肠道内壁总面积可达4000平方英尺，大约372平方米。如果一切正常，它会形成一个紧密和稳固的屏障，控制被吸收到血液中的物质，从而保护身体不会受到有害物的侵害。但是当肠道黏膜受到凝集素的攻击时，它们会发生炎症反应，导致这道屏障出现裂缝或孔洞。肠道中的有害物会通过这些缝隙渗透进血液。凝集素通常存在于大多数植物性食物和一小部分动物性食物中，所以要想彻底避免它几乎是不可能的。一般来说，没有经过精加工的谷物含有更多的营养成分，但它们也含有大量的凝集素。吃了富含凝集素的食物后，最明显的不良反应是消化不良和过敏。比如很多人对豆类、花生过敏，或对乳糖不耐，因此需要避免食用这类引起过敏的食物。下面是凝集素含量最多的食物：玉米和玉米制品、花生、腰果和未发酵的大豆制品、豆科植物，比如豌豆、扁豆、四季豆、谷物，特别是全谷物，且属水果和蔬菜，比如西红柿、马铃薯、茄子、甜椒、辣椒、葫芦科蔬菜，如南瓜、倭瓜、西葫芦、种子，比如南瓜子、葵花子、奇亚子、用玉米和大豆饲养的禽畜肉类、酪蛋白 A1 牛奶。这里需要解释一下酪蛋白 A1 牛奶。酪蛋白 A2 是奶中的正常蛋白质，存在于羊、山羊、水牛的奶中。但是目前大多数奶牛产的是酪蛋白 A1 牛奶。
你从商店里买的牛奶，包括有机牛奶，也基本上属于 A1 蛋白牛奶。A1 蛋白会在肠道中代谢产生 β 酪啡肽，其可附着于胰腺的 β 细胞，并引起自身免疫性攻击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有乳糖不耐的问题。说完了含凝激素最多的食物，那么有没有凝激素含量比较少的食物可以让我们放心食用呢？当然有。这些食物包括煮熟的块茎或根茎，如红薯、芋头、绿叶蔬菜、十字花科蔬菜，如西兰花、花椰菜、豹子甘蓝、牛油果、橄榄以及特级初榨橄榄油。你可能会问了，含有大量凝激素的食物又恰好是我爱吃的东西，怎么办？你可以采用下面这几种方法来减少食物中凝激素的含量，让它们变得更安全。一、发芽。谷物、种子和豆类发芽后会使凝激素失活。二、发酵。食物在发酵过程中，有益细菌会代谢许多难以消化的成分，包括凝激素。三、水果和蔬菜剥皮去籽。一般来说，皮、外壳和种子含有的凝激素最多。四、选择草饲肉，尽量避免食用人工饲养的畜禽肉。五、浸泡和烹饪。豆类和种子类，比如奇亚籽，可通过充分浸泡并烹熟的方法来破坏凝激素，并使其失去活性，尤其是使用压力锅效果更好。经常吃富含凝激素的食物会给健康带来很大危害，包括消化不良、肠漏症、免疫力下降、体重增加，以及因炎症导致的各种慢性病。大多数植物性食物和小部分动物性食物中都含有凝激素，特别是在豆类、坚果、玉米、某些种子以及人工饲养的禽畜肉中含量最高。你可以采用浸泡、发芽、去皮、烹煮等方法来减少食物中的凝激素含量，让饮食更安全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觉得对您有所帮助，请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欢迎点赞和分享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